各位观众老爷大家好呀，今天继续为大家讲述高分暖心医疗剧《机智的医生生活》第三章的故事。上一章故事讲述到，宋和作为一名年轻的教授，治愈了一位世界级音乐家的疾病，结果却换来了患者妈妈态度的极大转变，甚至于还要给自己收纳一枚儿媳妇。本章故事继续讲述到，妇产科一名产妇生育困难，无法自然分娩，产妇签署了剖腹产同意书，生产的过程总是很危险的，可产妇的老公和婆婆却坚持要她自然分娩，即便产妇会面临着生命危险，可老公还是不管不顾老婆的死活，想让她再坚持一会儿。这男的咋不上天呢？他们如此坚持的理由，不说大家也会知道，那就是民间流传的自然分娩的孩子更聪明。要是这样的话，那世界上大部分人不都是天才了？婆婆还在一旁帮腔，说自己也是从三天两夜的战斗中熬过来的，就这点痛儿媳妇有什么不能忍受的？这婆婆是顺产的，就得让儿媳妇也顺产吗？自己受过的罪别人就得受吗？什么逻辑啊？这时硕亨赶来，听到母子二人的对话，气不打一处来，女人何苦为难女人呢？身为医生，他要将产妇和宝宝的平安放在第一位。硕亨让邱医生立刻准备手术，毕竟产妇本人已经同意剖腹产，面对无知又固执的人，直接不搭理就好了，何苦让自己难受呢？又是忙碌的一天，五人帮各就各位开始工作，热情地接待病人们，为他们答疑解惑，消除病人的担忧。怎么感觉好高大上呀？郑源接待了一名可爱的小女孩，女孩看起来很喜欢郑源，怕郑源担心连自己最近发烧的事情都不让母亲说。看着这么可爱的女孩，郑源为她画了头像，哄女孩开心，一场复诊就在开心融洽的氛围中结束了。真心换真心，患者好，医生更好，好暖呀。然而与五人帮截然相反，千教授看诊时态度蛮横，看着面相就不好，不愿与病人多说一句除了病情以外的话，连一点关心都没有的吗？接着电话响起，千教授连忙像赶苍蝇一样轰走病人，看那一副高高在上的样子，还教授呢？千教授接起电话，原来急诊室来了一位国会议员，因为气胸需要插胸管引流，点名要千教授亲自来接待。千教授连忙屁颠屁颠地跑了过去，看来这人也不是天生的冷淡呀，只不过是眼睛会挑人而已，嫌贫爱富。医生们私下议论纷纷，这么简单的事情任何一位胸腔外科医生都可以完成，况且千教授已经20年没有看过肺病，进行过这项操作了，技术要生疏呀。果真千教授一直无法帮议员成功插入胸管，议员疼得不停大叫，真是活该，这议员也是看人下跌，结果自己吃亏了吧。而另一边连续上了2轮班的易俊大感疲惫，准备好好吃顿晚餐来犒劳自己，刚好宋和来找他吃饭，易俊笑着答应下来，这也算是一场约会吧。心胸外科内等待接受心脏移植的孩子的母亲一起吃饭，两人互相鼓励支持，有经验的母亲一直传授给对方照顾孩子的方法以及看病的注意事项，这位妈妈真好，虽然自己也在痛苦中挣扎，还不忘拉别人一把。等待心脏移植的过程是漫长而又枯燥的，两位母亲就像是马拉松选手，他们已经做好了长期战斗准备，并且相信奇迹一定会出现，好人总是有好报的。很快奇迹到来，一位脑死亡的捐赠者出现，评估过后，捐赠者与短发妈妈家的孩子各方面匹配度极高，短发妈妈喜极而泣，这也算是不幸中的万幸了，他的孩子才刚刚加入配型队伍就等到捐赠者。对面的长发母亲笑着恭喜他，转身却私下哭泣，他的孩子早早就在排队，却依然没有等到合适的捐赠者，这种事总是很伤感的，看来也是讲究机缘的吧。他一直为短发妈妈打气，但其实他也很心急，担心孩子的安危，母亲好不容易啊，泪目了。另一边宋和询问易俊最近的手术安排，听说最近几周都排得满满的，宋和有些气馁，无心吃饭肯定有情况的了。易俊判出对方心事重重，问起详情，宋和立马来精神，最近他接手长腿叔叔后扩宽了业务范围，又能帮助到很多人了，长腿叔叔腿真长。而这次长腿叔叔接到了来自木浦医院的求助，一名家境贫寒罹患肝癌的船员，长期受到病痛折磨，儿子愿意为他捐肝，但因为两人体型差距太大，捐肝手术困难，这也算是儿子对父亲深沉的爱。木浦医院多方联系，大部分医院都要求有2名捐肝者才能动手术，可现在的捐赠者只有患者的儿子，病人的情况不乐观，
宋和请求义俊帮忙评估手术是否可行，看来义俊的专业性还是很强的嘛。义俊一口答应下来，得到肯定回答，宋和开心地吃起饭，这心情转变的还是很迅速的嘛。接着义俊询问宋和，木浦医院求援的人是谁，看宋和的表情怎么感觉有所隐瞒呢？原来木浦医院院长是白某，也就是五人帮的同期，更是义俊上学时的竞争对手，怪不得宋和有点吞吞吐吐的呢。六年来一直想要把义俊从第一名位置上拉下来，义俊的确很优秀呀。赶来吃饭的俊丸听到这些立马大爆猛料，当年白某为了胜利不惜重金买下夜店门票送给义俊，干扰他考试，这手段有点不高雅呀，技不如人还不老实练习着，还故意说夜店是自己大伯父开的，哪成想白某大伯父是一名得道高僧，绝无可能开夜店。义俊这才得知此事，这料爆的是有点猛啊。不过当年白某的计谋却没有得逞，考试期间义俊在夜间大跳热舞宣泄考试压力，最后反而得了第一名，这可能就叫做偷鸡不成蚀把米吧。另一边郑源来接冬天下班，贴心的为其开车门，系上安全带，冬天嗔怪他万一被别人发现就不好了，郑源却表示大晚上哪里有人，殊不知两人开车离开后准备下班回家的同事们恰好看到了他们这暧昧的一幕，看见没，要想人不知除非己莫为，但是同事们却根本没往两人正在交往的方面想，都在赞叹郑源很绅士，不过也不乏有春心泛滥的目光了。郑源的车是宋和换新车后免费送他的，这礼物可真实在。两人在路上一阵暧昧，郑源主动握住冬天的手帮他取暖，注意一下交通安全了。两人就这样一路牵着手来到冬天家门前，舍不得分开，他们拥抱腻歪了好一会儿，哎呀呀，这气氛有点受不了了。次日天还没亮，郑源来到母亲家吃早饭，母亲特地为儿子做了新鲜的小菜，还装了满满的一大碗饭让长身体的儿子多吃点，这身体长的时间有点长呀，这么大彪悍应该是长不起来了，不过在母亲眼里孩子永远是孩子，可以理解，世上只有妈妈好。镜头一转来到医院这边，义俊看完宋和送来的病历决定接下，虽然有风险但病人时间紧迫，他愿意帮助对方进行手术。义俊真是一位好医生呀，这可能就叫做医德吧，好伟大。挂断电话，儿子来找父亲，今天他特别想吃汉堡，于是央求爸爸为自己点汉堡外卖。义俊正准备询问儿子吃什么，儿子流利地背出菜单，并顺便帮选择困难的父亲点了一份。好乖巧的孩子呀，一看这熟练程度估摸着这是常态了。而义俊在一旁大夸自己厨艺，打算为儿子亲手做汉堡。懂事的儿子知道父亲忙摇头，表示外卖汉堡更好吃，可能是不相信父亲的厨艺吧，立马打消了义俊的积极性。接着儿子提起班里同学总是炫耀和爸爸去露营的事，他想去，义俊连忙答应儿子一会儿也带他去。话刚说完就接到医院电话，有台紧急手术，于是他只能放下手中吃了一半的汉堡准备赶回医院。哎，优秀的人总是不能兼顾的，家庭和事业总是要有些缺憾的。义俊满怀歉意地表示对不起孩子，儿子却很懂事地让父亲赶快出发，爸爸不需要道歉，因为他做的是好事。望着懂事的儿子，义俊内心感动不已，看着孩子的懂事真是又心酸又无奈啊。又是美好的一天，宋和忙里偷闲泡着咖啡，助手前来告诉他，上次那位女音乐家的母亲一直私下打探宋和的信息，想把儿子介绍给他做男朋友，这红娘做的真是尽职尽责呀。宋和不胜其扰，助手提议不如从朋友中选个人当男朋友，这样音乐家的母亲就不会再有其他想法。在助手眼里郑源是个不错的人选，助手这是有点乱点鸳鸯谱了呀。正说着郑源进来询问宋和这周乐队要练哪首歌，宋和回答就那首义俊挑选的我喜欢你吧，这话有些深意啊，怎么感觉话里有话呢。而在音乐家出院当天，宋和却叮嘱他术后注意事项，母亲特意把哥哥叫来为两人制造机会，哥哥请宋和喝咖啡为母亲的执着向女生道歉，看来这哥哥还是挺有绅士风度的，只可惜宋和不是他的菜。而另一边来自木浦医院的患者在义俊的手术刀下获得了重生，家属对义俊很是感谢。而俊丸在结束一天忙碌后便开始煲电话粥，联系起了自己的女朋友，谁料女朋友的电话被一个男的接起，还说义纯发生了车祸。下一章中将继续讲述到俊丸联系不到自己的女友，
整日愁容满面，更多精彩我们下期再见。喜欢节目的观众老爷们请点赞关注吧，可以在第一时间看到更新哦。